1000还有一张谁的？我赶快等你两个找钱，我来当来放假，你们缺点。都找完了哈，找完了。来，鸡腿肉卷好了，我先分一下来。鸡炒完了哦，来，鸡腿肉卷刚才谁买的？来，鸡腿肉卷。来，黄米条。光学来，过来，拍谁？来，姐来。15个。谢谢你。来，鸡腿肉卷多少倍？什么人？15个。大哥有关呗？过来，来个一个送的鸡腿肉卷。这边一样呢，鸡腿肉台中伊个啊，台中伊个你有刷顶无？来，顶转来客哈，嘿，佫会付的，伊还袂发车的，佫会付的。来，无嫌的，甲多要食大鸡腿来。我甲你讲无嫌的，你唔敢食嫌的，小等者。来，这是柠檬的，刚才那是椒麻的，这是柠檬的。来，要吃赶快发过来，200块。来，200。赶快3支，我讲真个，种鸡腿无可能俗啊，尤其这大支的啦，你种一支差不多70块啊，我只要我白买啦。来200块来，一样4支给你们，赶快。哦，我等你饮料开始上落。来。奇怪诶，也一条椅啊，好徛一个无？你要进来啦。来，柠檬鸡腿排来200块来进。再一个。又是我。再一个。来，去鸡哦。来，柠檬鸡腿这边有没有要吃柠檬鸡腿的？柠檬炸鸡。来200块，来3支来，4支哦。来，最后2个人给你，柠檬大鸡腿200块，都买到了吗？这你别要，来进来。唔知啊，你问阿贵啊？你嘛敢存阿贵啊？知影几个呢？哎，帮我拿起2只牛啦。2只牛。好牛。2支、3支、4支、5支、6支，这一个300，398的，过来这些。怪你若有改的物件，你就要甲我讲的。我知你食芳肠，但是你爱买你真正改的物件，安尼较是有意义，好不好？感谢你甲我芳肠，来上来倒来，鱼肚袂买，猪脚准备。好呀，我画300，你搁找300，赔300。你学什么话？困你呢？来上来倒来，乖，你今日穿的对你真有意思的，处处针对你的。来，看了，一个重点，我鱼肚水也歹，我甲甲恁讲，这个不是无刺的哈，这不是无刺的哈，这头家厂商在唔对的，我叫大地无唔对，但是伊这是有刺的，有刺的，人家要等于讲，其实刺无济呢，一半鱼仔尔呢，安尼伊看到，啊，这头家讲哦，要摕等于，迄厂商讲卖摕啊，你了了来，有要食鱼肚的来，搁卖一摆来。来300块来，3条哩，来4条哩，来5条哩，来6条哩，安尼300有够俗无？俗，一条出50块，这2条搁请你。来300咯。300块。我输你咯，我输你搁扣上一条9条哩，来300块。扣上的真诶啊，8条300收俗啊。来4条，来5条，来6条，来7条，来8条，来7条多少哩？来300咯，300多。它的刺不多啦，说真的，它的刺不多啦，因为人家吃过有甲阮讲啦，讲伊咧刺无济啦吼。来8条300，来，我助你上一条9条，来300多，来300块来给你，来300块，还有人没有买到的吗？一到。小等下慢只收的哈，慢只收的啦，我唔知有够无，你用收收，较侪挂你的肚啦。来6条，来8条，来9条。我有大不是得啊，看我靠。来5条，来7条，来8条，来我搁送一条，安尼是9条，来300块2斤的，来3片，3片4片6片8片，来9片，来不是500哦。我抓小蛋姐啊，小蛋姐，你那客气还未客到蛋姐蛋姐，来6条，8条9条来300块来，来这边拢关了了，你个，我来8条。还有这种啊？对，单来一个。来考钱，来考钱，大哥没有？有高，你个收钱，你是收什么钱呢？啊，你讲讲有，哎，我这边还有一个没有拿嘞。哎呀，把钱给我退啊！我刚刚听哇，阿贵啊，你有药无啦？哎，我真正有账呢。给你。你甲送收钱啊你啊？我700。你甲收啊，还搁停伊哦？对啊。代志大条大的，歹势，你一张真正有较慢，来，这条我请你。
莫生气啊，不要生气哈。哎，这片送你吃，不要生气哦。嘿，哎，以后你针对美金的倒，我两个是不高的，好吧？来，不要讲你看你。来，富贵猪脚圈，各位人客，真正好吃，有吃到牙手。这个比我以前卖的那个整包的量还要多，量更加多。但是真无俗，我讲今天来500块来，富贵猪脚圈，来请就绝对了。500那个严哥，你要不要多买2个？这个真的很好吃哦，比以前那个口味还要棒哦。来500块来，2卡块，不讲，我今日起来送啊。那花生的。起来送加上2卡块多少钱？无啊，对点嘛？对点啊。无啊。我应该应该就。这真的很好吃哦，加点笋丝哦，真的很好吃。来对啊。来500了。差票你，我跟你说，真的没有了，富贵猪脚圈，来500块来。真正一个搞旁边。来500。后面还有吗？真的没有了哦。快点哦。来呀！搁一个了。来，小姐呀，前面。找500。好，你稍等我一下，大哥。来，找你500。我唔是要么啊。剩一个，迄个后边的帅哥啊，但是一免500。真正好吃。小贝贝啊。卖卡大啦，没有玩得啦，吼，用要用请的。就贵的呢。我用要做朱文玲的。对。您前女友结婚了？好呀，前男友啦。前男友无啦，来，谁的刚刚最后一找个？前男友啦。前男友去找前女友啦，剩下2个。拄啊好斗一队安尼啊。来啦，我调一个。你看上手啊？严哥。还没好啦。严哥。来，先生，你的750，先找你哈。来，这没进去。啊，你这个其实就是小的嘛。来，毛豆靠腰真是毛豆呢。先摸一碗，全家鸟。哇，赞呢，大刚哥，吃得到墨鱼肉的哦。来，5个人给你，五花吃肉哦。墨鱼碗，我写给哈。你如果对黑色恐惧，你就不要买了。哦，这规包拢是黑色的墨鱼碗，真正赞的。5个人给你，等8来700块的。不可以，1个月内吃完，拜托。我不可能小白林，好啊无啊，就多一点。好啊无啊，会使收啊。这边拢嘛要叮当好，搞下去。台湾都无民主，拢伫看美金的表演。好啊。来，有什么牌的，赶快拿起来给客人看哦。这下你冰箱差不多空啊。来，800好不好？找900。较无时间人煮我知影，哦，这道煮较久。来，你查，我会去顶抓再过来想对。500，啥物啦？对吧？来，要吃鲑鱼的，来看一下哦。这个设定不是我画起的呢，这是顶级的哈，顶级的鲑鱼来。这我们箱子上面哦都不能乱印。这9文级的9文顶级鲑鱼来，但是这一箱外面卖2、3千块。你有要吃啊吃啊，要酒我无要叫你买贵箱，你买紧张。来500块我1人1份来500块来鲑鱼，顶级鲑鱼虽然伊无大地，但是你吃起来绝对好乐的。这款咧高餐厅的啦，后你起来还用我啊？敢若3地，敢若4地500，你嘛买到。来500块，先超一个蛋钱，你买紧张。来500块来，来2地，来3地你，来4地你，来500块，搞对地吧？对地来5地你，来500咯。真正过来，过来7地过来，来6片给你们，来用煎的非常好吃，你卖坏呀？这种顶级鲑鱼你卖搞坏呀？前的3毛钱，绝对高价，来500块呢。我啦，我也看到了。来500块鲑鱼，500块。500。来2地，哦，去点点哦。来了，500块下水得了，你是该懂好。来鲑鱼来500块来，顶级鲑鱼。来3张500块来。来，任何特点。没有拿到鲑鱼的，你稍等我一下，绝对拿得到哈。来500块来，顶级鲑鱼来500块，来500块，只有赶紧。来鲑鱼500块来，快
快的，快，真的很漂亮，而且我一片卖你们不到100块啊！天哪，这边上别送给人家，不谈不要紧的对了，好了，来500块来，真的好吃，用煎的撒胡椒就好了，来500块，龙华鲑鱼还没有拿到的吗？哦，也着急，来500块都拿到了没有？可以吗？博勋有。都有了哈。等一下再卖了哈，好，谢谢。我的文章里面都有电话哈。好，如果你不知道电话的话，我给你电话0960720212。来15个客人。来等一下哦，我一盘哦。好，你今日在搬啊？下次谁买的？来5杯虾来麻烦些。来后边茶砖，扫在牙去啊。来，谢谢。电商菜单没有，你就想要什么，你直接记好，然后传讯息过去给他们就可以，或者打电话跟他们讲，这样就行。啊，你带笔记面，甲讲者，讲你要别关。人家。那要有。啊，要有，你讲要对谁？没有。有。别晒牙啦。啊，地吧，我们等来修吧。回来一点点。大叶到底有没有？再来。以前你爱加着爆棚啊，爱看着爆棚，哎，过来，都搞到半年。过来。OK， 安尼红来吼，伊就无代志。你若记吧，红来迄地就不会呀，我就去开啊，我真无钱人开啊，你看过。等下我来处理卖紧张。来要吃爆汁馅饼的，超好吃的，来300块哦。来2包哩，没300，200块啊，200块，2包是60颗哦。用吹消耗起来，来200块。馅饼200块。馅饼来小姐要哈，馅饼200块。馅饼200块。馅饼200块。好啦，秋生啊，好辛苦了啊。馅饼200块。来，200过来，来200块，够人无过来无？给我来夹呢，这唔免做熬煮，这是猪肉馅饼。你用吹电锅，你若袂晓煮，真正袂晓煮，用电锅吹的。啊，你若会晓煎，外公瑞煎个较香，用煎的更香。2包是60颗呢，1包30颗呢，不是小包呢，大包呢，来200块，爆浆馅饼，通通买到了吗？爆汁馅饼，都有了哈。来200块，来7世人唔捌食过馅饼那个，就7世人。后世人你莫讲伊，后世人我嘛唔知影我会伫做，所以7世人你唔捌食过来。来200块多，紧买啦，这馅饼真的好吃啊！来最后4包没有了，馅饼200块，啊袂买个手，有啊，靠，你哪拿出出来啊？做咩老阿伯的呢？是绝版的嘞，收下去。Q， 唱 K 出来唱啊！阿伯，洪哥来 K 出来啊！你若是线顶的，阿伯讲用你线顶。阿伯干阿伯干来，阳光无啊？剩一个人去尔。一个人去200块。来好啦，这500就买无6只啦，200，挑干卖啦，来。飞机卷来大条的啊，后礼拜拜，我讲你的卷啊吼，歹食，祖先会转来卖哦。我这飞机卷食着，祖先会转来好乐散，保庇你规家哦平安顺遂，大趁钱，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啊！要吃飞机的，200块1条80，3条卖你200有俗无？足俗啊！4条哩，招一个人给飞机卷，手工的花枝卷200块。你大恁大买着啦，好食，真正香的啦。4条哩，来了，歹听啦，来5条哩啦，来飞机卷200块来，花枝卷哦，来200块来，来7条货哩飞机卷，来200块来飞机卷200，飞机卷200块来，今日动作快来，无买着动作快啊，来花枝卷200块来，用煎的你甲煎的哦，甲切一片，可会当到轮饼呢，哦，你要到轮饼爱切几条的哦。啊，切底的哦吼，唔好切粗的哈。来200块来4条，来5条，足好食的，真正好食来。飞机卷200块。来200块飞机卷，来个啥无看到？
真正香的啊！你整起来闻就闻到香味啊，你就知影整起来是啥物味啊。手工的花生卷，来200块，哦哟，3条200，4条来5条，你来，来最后2个人客，来无客就紧客哦。什么人来讲最后一个？来飞机券200块，最后可以当收9个啊，来200块小姐啊。我知，来200块飞机券来。来200哦，韩式鱼板，韩式鱼板，我们韩式鱼板弄个客客。来，飞机券给我300块的，有了哈，那等一下再卖喽。这真的超好吃的，你给别酒啊，不，已经咱们弄多时间了，过来别酒去了，你看这件，洪哥做受欢迎的，一直叫你，洪哥你来，我来，我叫你去，洪哥头当配，来拍车来。8千免500哦，8千要吃200块，无几个人给动作快点。好，对，就有人点来，8千200，1、2、3，4个客人吃得到而已。我要求哪大尾啊？头我变掉呀，这大尾掉。4个而已，好了，你3个哦。我给你画3个啊。歹势。不然你话不会了，来给我，来你给我，我处理，你是几个？搞讲者。总共几个？4个、5个、6个啊。6个呀。我想要订你。6啊。来，你叫你头一个上手的。来，我帮你来，起来。给我包100块哦，得等者哈，我等下行李钱等偌者哦。包100块包几个？头一个收钱先互因2份。哦，后壁来看，我摕100块的，我看咱包几个啦？500的，我先找你300哈，500的。啊，关掉，若无够，我来找你100，哦，我再回你100，安尼你就拢买对啊？感谢啦，谢谢啦。黄宇乐，我先找你准备哦。来500，2张。来松叶蟹脚板来，1盒110，2盒220，3盒330。你免来遮我啊，我若遮画300，你免来遮我。来3 K 奥利了，每个礼拜6日才会来哈。1、2、3、4、5个人，近期咱拢画300，今仔免300，较济人买来200块啊。200块2个。小华。1 K 啊，2 K 啊，3 K 啊，200尔啦，3 K 啊偌济，来200块，紧嘞，动作快来，松叶蟹脚板这7个啊，这个哦，你直接打开，烫一下就可以吃了。不用烫，这边广多价，来3 K 啊300，200块个袂袂。松叶蟹脚板来200块，这当加买2份啊，这种好吃啊，而且无遐俗啊，来200块来，3 K 啊200要对买啊，来加买啦，要对买，我你要几份？中包啦，后壁要3箱互我来，后要招你得来，食好食，咱后带来加买2个，我紧。哦好，你搁买1份就对啊，买2份就对啊。啊，你搁总找300就好啊，你若讲啊济要讲啊话哩。来，把鸡肉买起来吗？嘿对。来1000啊！来1000嘞。多少啊？来200个300块了，松叶蟹脚板，真的方便又好吃。你若热人哦，平大煮饭我讲，这你甲偷1颗来煮嘛，真正好食。来，黄鱼规箱肯定要磨开哈。来，白色纯鲜来200块300。300啊？大哥给55瓦无？350。好哦，来讲我哋OK啊，无啊，来黄鱼啦，来遐嘛来，拼拼，这个也是卖拼，规箱拢搞买无？会收这个啊？有飞机券够嘛？来。来，要食黄鱼的开1000块，快讲唔免1000啊，我夭寿啊，这无我1000我免花。来1000块来，叫起来大单我来。我学你做对，这样，我懂，你看卖，哪会使较等钱我听。这个真的很大只，不是我喜欢喊这样，因为以前会大尾，以前都大尾。来1000块来。还没啊。1000块。来，黄宇1000块。还要等啊？不好意思啊。补超慢是不是？赶快。中卷。有人点羹啊？好，小羹啊好。终于有人知我羹爱存在啊。来1000块要啊一个啊。
这我讲真诶爱买。黄鱼我已经欠货欠2礼拜啦。无彩今仔去卤黄鱼，搁较大只，互你送一个来1000块。来，这个我互你来。等下，一定等的咯。大家顾过来，真的很大哦。我从来路边嘛，拢安尼甲我讲。没有啊，真的很大嘞。你鞋松啊位啊，这位小姐，你较真济人讲看片的好。喂，讲到大伊就拖伊啊，来1000块，是你样？刚都要来大，我看并袂落。卡，这卡正卡大。今天这5尾500了，5尾1000就少少啊。来，这尾我互你来，来1000块，24664，知道吗？来了，卖惊了，不落落啦。这2、3、4个人给你进来，来1000块来，4个客人而已，赶快哦，没有了哦。对，我你今日要收袂着，你较体谅些。还好了，不会很。我有迄个挂号啊，我要家己卡吼增高20公分，我有个挂号啊，有修理啊，长庚医学大学啊，有修理啊。来1000块，最后一个人加无黄鱼啊，伤济哦。真正无法度1000块，无可能济只，差5只1000差不多。来，我个一卡我做一拖去，你想会当吗？来1000块，最后2位客人，黄鱼1000块，分2个人给2黄鱼。来1000块，前面3个，啊个铁路啊，下面。往后，我给我请一下。来1000块，最后2位还有人没有拿到黄鱼的吗？都要一盘呀，好来给你们。要泡泡球。好，来，K 啊，搁一口，这啊来，伊的意思是。K 啊，一口完啦。来，这个，先把这个。先用这个。这啊，你先用迄，啊先蒸的，我等下尾啊，甲你处理好，甲你处理好不好？来，纪录片过来这。有啊，来200块，4个客人而已，1000块。挪威纪录片，来7点，来6点，来8点，来200块来，这里。3个人给了，来挪威纪录片。3个人，买收。7点。6点8点，无啊，唔好收钱。你要收几个人到底？3个，等完。还有。好，我处理来。有啥物紧啊？来下8块。我，你给没？哇，爽哦！搁一个好吧？来，这边。快一点呐！我来200块。啊，你真正这边一个好落去。啊，你啊得啊，这是什么工作？这工作场所都一样呢。来，龙鳕鱼300块来见。拢完，龙鳕鱼300块来。来7点块，来7。我会啊，足管的。你看恁哪？来300，上面吃龙鳕鱼来300块。以上口我卖啦，以上口我卖打。来啦，起价啦，200块完了，这下你好，来200块来。1个、2个、3个、200，来这个我你来用这个用吹啦，把用名，我有起不让起，来3个，来这个。